现在开始录制，好长时间以来，忙得没有功夫去发这个视频。最近有空，然后我来给大家介绍几个比较实用的一个小工具，就是对于新手来说，有时候股票的一个趋势判断还是比较困难的。你要说它的一个趋势是属于一个上涨，还是属于一个下跌？还是说是属于一个上涨之中的有一个回调，然后继续往上走，这样的话可能会很难去判断，然后从而不知所措，也不知道就是该买还是该拿，以及就是说是要等到什么时候再去下手。那我们从这几个角度来分析一下，一个就是。黄金分割，哎，我今天先不谈这个趋势的一种画法，我们就单纯的去讲这个水平位置的一个支撑。我觉得这样的话，对一个好的股票绩优股，它有一个更明确的一种操作。所谓的就是一把尺子，然后画到底，来证明这它的一个活动区间和范围。然后我们就是来大概看一下，我们先用这个黄金分割比例吧。黄金分割比例画的时候，我们大家注意一下，要属于这种趋势，首先之前的一波段比较明确的这种趋势，我们才来去画。然后呢，就是有这个已知，然后去求解这个未知。我们就是从一个大波段的一个最低点画到大波段一个最高点，然后来看它的大致的。回撤这个范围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比如说这里啊，然后你这里也可以，这里也行，都可以。其实这段它那个价位差别并不是特别大，那28到40，对吧？这并不特别大，我们就以这里为准吧，我们就先来一下，然后来这画，然后到这儿最高点啊，然后我们来画它这个回撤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啊，我们重要的点位一般来说就是一个0.382，然后差不多就这里，对吧？38%嘛。来一下，对不对？因为一般这个觉得说，哎，你为什么不画这个0.236，就是说是20%多这样的一个回撤比例呢？哦，那我们有疑惑的话，我们就也给它画上。我们看一下是什么样的。哎，这也画上了，对吧？那当然0.5啊，0.5也有啊，我们想画的没问题，都先给它补上去，我们后面再调整。那根据这个情况。这是一种，然后我们这个水平位画出来了，这是根据黄金分割比例画的，我们可以清楚的去看到，然后差不多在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它有了一个反应。所谓的反应就是什么？它基本上在这个附近上下去波动，你看上去下来上去，对不对？它不会就是说是偏离于太远。还有一个就是说它回撤的时候，我们有时候不知道它要往哪走。你比如说，在这里它跌下来，你知道它是要跌到这个38%、0.38%的位置，还是跌到那个50%的位置？你不清楚的这段呢，你不知道它怎么跌。所以呢，我们大概心里有个数参考，我们知道38%在这个位置啊。如果说一旦它碰到了38%，甚至就是出现了一种大的一种阳线，或者说就是有一种所谓的。看涨的一种形态，这只是其中一点啊。如果说甚至出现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要注意它了啊。然后这时候你看这左边是不是有了一个比较差不多的那个点位，就是水平位？我们再来用一个别的指标，就是这个啊，SUPP，就是说支撑压力这个位嘛，我们来把它画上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画出来是什么呀？因为我们看发现它这个。波动有点大啊，不是太符合。它这里好像是有符合这个位置，因为你这里你看这第一点，然后它碰到这里之后就开始往下来了。我们可以勉强把它作为一个，这就相当于是一个头嘛，两个尖嘛，然后可以把它作为。如果说你当时看到的时候，你是走到这个位置，对吧？这就这个，因为你不知道后面它是要怎么走。假设我现在我就在这里，对吧？因为你不知道它后面是怎么走，所以说。你在这里的时候，你可以勉强把它当做一个关键位，就是一个水平的一个位置啊。然后这样来看的话，因为它主要画在一个底下，我们来看的话，这样的它是其实是不太够的。但别着急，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指标，这里
就是一个小工具啊，然后有一个这种，这个我具体名字也叫不出来是什么，反正就是一个高点低点的一个区间的一个支撑与压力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然后这里画了之后，哎，那你大概看一下，是不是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，这是不是两点连成一线？差不多在这个附近区间的时候，也就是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这样的位置啊，然后形成了这样的一个区间。我们把这根线给它补上啊，我们把这个线给它调成红颜色的啊，然后补上之后，然后就可以看到。然后我们画完之后，我们就先去掉，这么来一判断，那我们应该就大致得出一个结论啊。如果说这个 SE 这只股票，你现在跌下来了，然后想抄底，你不知道在哪，这个时候你看完大盘之后，大盘这个时候具体怎么看，我就先不说了啊。我今天重点就是讲这些小工具的一个参考与用法啊，水平位的，在这里的时候，你可以发现它是有了一个触碰啊，就所谓的就是一个支撑或者阻力，然后它有个反弹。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区间作为你的一个吸筹区间，就是0.5的位置，给这个，这里它有一个小区间的位置，可以，是我刚才用那个另外一个指标去画出来高低点，这样去画出来的。然后我们可以把这段区间作为你的就是买入的一个区间平均价。然后你会再看到这里的时候，它又上去了，上去之后在这站稳之后，然后又开始往上走，对不对？刚才我记得好像这里是还是有一个它的一个目标位，然后再来看一下啊，我们再把它调出来，这里，对，这里是有一个目标位，因为你一个目标位实现了之后，然后你就可能会去再往上走另外一个目标位，你比如说这是一个实现了，对吧？实现了之后，然后如果你看到这个大盘比较好，对吧？你还可以继续去往上去走，然后这又有一个目标位。对吧？你可以去接着一步一步的这样往前去推着它去走，那当然高点就是清高了，可能它不会直接冲上去，就是有一个盘整嘛。不管怎么说，就是说有了这个这样的一个参考，你做起来的话会比较清晰明了一些。我们要建议就是用日线，然后去进行一些对比与画法，这样的话可能会就是更清楚一些。那有人说我在这里可能还不是太清楚，那我再来说一个小工具，就是去在上面说它的一个高低点，这里的时候你这样去看，你会知道你的这个区间价位啊。然后你看这里个203、204啊，这个211、212，这高点是212啊，然后差不多这里的时候也是在203，你发现一根水平线过来203左右，也就是说这只股价跌到203。剩下浮动那么几个点的位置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去下手了。但那天是在最低达到了197，对吧？197的时候，你可以去接点，因为你从这里你已经算出来它是203左右的一个水平区间。那你就如果抄底的话，往下面来一点，因为底下它这里188，它是一个零点，我哎是0.5的吗？是零点哦，应该是。38%，反正就是一个红金比例嘛。然后它是一个这样的位置，我刚才画的啊。我在这个区间之内，包括这一段，如果它任何它触碰这样的话，它产生了反弹，你都可以去吸筹。我不建议就是说是你在达到这里的时候你就去吸啊。我只是说你要去分批，大概计算一下你的这种水平的一个价位。你这样的话，你心里就会有底。如果说它砸下来之后还接着继续往下掉呢，这当然是有可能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就是说，所谓的分批，把仓位就是要分的多一些，然后这样去抄。因为我们抄底就是，如果过早或者说过晚的话，你可能差别并不是很大。但是你如果你抄的太早的话，差别一定是挺大的。如果说你在这里你就急着去抄，然后一下子把子弹差不多打完了，那它一直跌在这里，那你这样。我觉得心态就会很难受啊！不是说这只股票它也涨不上去呢，这不好说。这个，或许它多久涨上去？或许它1年以后，或者说甚至6、7个月它才涨上去。那这样的话，你的资金占有率就是时间比较长，然后呢，你这个心态特别难熬。这段时间你搞不好，你就把它割肉了。所以说，抄底是有技巧的，
然后呢，就是我们抄的时候，一只股票，我们尽量就是要抄在出了阳线之后，然后它再往上面去反弹，有一个小阴小阳。然后这是第一点，第二点就是它有一个明显的有一个支撑这样的一个位置，然后我们去吸筹。如果支撑的位置恰好就是也是前面平台的一个。平均价位特别接近的时候，我们这时候下手是最好的一个时机，就说是也要保持去分批这样去抄，哎，恰好抄完了，然后再去上去，这就是一个很不错的一种方式。我今天主要就是说这么几个工具啊，然后就拿 SE 来举这个例子，其他的股票大家也可以去参考参考。我们再来说一个，比如说 FUBU 这个股票。那我们先把这个去掉，然后来一下这个调出来，哎，然后呢，我们看见差不多，我们就是首先一眼看到的这个位置，这里它是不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区间，是一个吸筹作为一个范围区间？你看这里啊，一根线，一根线。红线和蓝线这是重叠了，然后左边这里差不多有一个20左右的这个价位，我们这里就可以去自己手动给它去接进来一根这样的，把它作为一个目前你能看到的它的最低价位，或者说你能接受到它跌到什么程度的一种价位啊，然后就是这根线，是不是？你这样，因为有的人说为什么上面不可以，就是我以最高点这样，那么我们再来一根。差不多就是这，那不是不可以啊，就是说它是这样一个区间，我们去计算的时候要去把握到它的一种区，这就属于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吸筹区间，或者说一个空档期一个区间，支撑这边支撑，对吧？碰到这里，然后弹上去，然后这边底下作为一个第二支撑，两个支撑线，这就是说作为一个关键的一个区域啊，我们把它叫区域吧，画一下。就是这一块儿，那区域，我们能不能换一个？换一个区域，这样的话，我们抄底心理是不是就是比较明确了？这个时候，我们往上，它继续往上走，哎，收完或者往上走，那我们就可以这样，然后在这里你去判断，我们抄底区域的时候，在这里面的时候，我们别着急去现在去抄啊，然后它要么选择方向，然后这样，然后你再去抄，要么它这样的话，那你在抄什么，对不对？哇，它破了个区，我们别着急啊，因为在它那个区域它，你让它自己去反的，其实比如这里它跳出这个区间了，它这样，我先让它这样走，然后那你们去抄，然后我们再去找上面这样一个目标位，这都是可以的，对吧？但是我们别急着就在区间之内去抄，这特别小，然后收益也不是特别大，对吧？这就是我所谓的这种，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方式啊，你帮我看一下这里它的一个。大概价位啊，这23，然后左边我刚才看的22、20，然后这边是一个19，我们初步计算一下，大概它价位就是在19.5、20左右啊，这是一个比较安全合理的一个价位，这个时候我下手，那是不是就挺不错的，对吧？我说的这。